没有二氧化碳钢瓶，可以用打氧来代替吗？ Hello， 大家好，我是养员小二，给大家看一下啊，我们这个空气缸，抱这个短泳澡的空气缸，经过昨天一天的这个灯光啊，爆灯，然后看一下底下已经初具形成了一些短泳澡的藻体了，看一下一点点的这个绿色的，这一滩白色的啊，它不是这个盐碱啊，是主要是这个鱼缸垫啊，还有跟这个底部接触的地方啊，可能进了一些空气或者水分子啊，然后造成的啊，咱们可以不用管啊，然后看一下，是吧？有一些短泳藻的藻体了，看到没有？这才一天时间啊，是吧？这都是好的迹象啊，证明未来两天啊可能会爆得更多，好吧？整个水体呢也没有浑浊，也没有这个发绿啊，这都是一个好的开始啊。这第三次啊，总算看到一点苗头了。然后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前两天粉丝小伙伴问的一个比较滑稽的问题啊，他是这么问的啊，我们都知道水草缸是吧，这些水草想要光合作用促进它的生长，是不是需要二氧化碳？那么我家里面没有这个二氧化碳的钢瓶怎么办？我能不能给这个缸里面打上氧气啊，通过把这个空气啊输送进缸里面，然后进行这个二氧化碳的传送啊？他是这么认为的啊，空气中含有这个二氧化碳，只要我通过打氧机是吧，把空气输送到这个缸里面，它既可以啊给这些鱼儿提供氧气，也可以给这个水草提供二氧化碳，这样是不是两全其美？这个问题呢，我留五秒钟给大家思考一下，觉得可不可行啊？好吧，答案肯定是不行的啊，不然市面上为什么出现二氧化碳钢瓶这个东西？那么究竟是为什么呢？我这里给大家解释一下啊。第一，我们这个打氧机啊，它是工作原理是什么？它是通过啊将空气输送到这个缸里面是吧，然后呢空气的主要气体成分是什么呢？它空气中啊 78% 点多都是这个氮气，然后剩下 21% 点多是这个氧气，剩下 0. 点几啊是这个稀有气体啊。那么占到二氧化碳的呢，它只是占到了 0.0039%， 大概是这么一个数据啊。所以说我们空气中的二氧化碳是非常的稀薄的啊。当然你在一些特定的地方是吧，比方说那些什么专门产二氧化碳的环境啊，可能它二氧化碳可能会多一点，但是我们正常啊这种家里面啊或者是什么草原里面啊，它二氧化碳是都是非常稀薄的是吧，几乎都是这个数据啊。所以说我们通过打氧啊进行这个二氧化碳的输送是肯定不行的，你这样打氧然后进行输送二氧化碳，你还不如自己猛吸一口然后吐到这个缸里面是吧，这样还来得更快一点是吧。然后啊，小二提出这个问题呢，主要不是嘲笑啊某些粉丝小伙伴，主要是给大家传授一个什么样的道理呢？这是我们做一件事情啊，比方说养鱼是吧，我们要通过了解其中的运行的原理，还是得从原理入手啊，这是小二一直强调的事情。你做任何事情你没有通过自己的大脑去思考是吧，你是做不好一件事情的，你光靠运气光靠自己的天马行空去想象的话是很难完成一件事情的是吧。像我们养鱼啊也是一样，你这套理论的基础的知识你不扎实的话，你养鱼啊就很难成功。如果我们有什么不懂的话，可以去问，可以去翻资料是吧，可以上网查资料，这些都是在现在这个社会啊都是很方便的。如果你真的有些东西不懂啊，你可以问一下小二是吧，可以私信啊评论区留言都行哈、啊。小二看到的话可能会及时给你回复啊，可能有时候比较忙回复的晚一点啊，大家都给点耐心好吧。好啦，今天主要是讲一下这个事情好吧。好了，本期视频就到此结束了啊，喜欢的记得点下关注，我是养员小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